110元。芒果的咱还有吗？有没有呢？我给你看看去啊。芒果。哎，去吧。哎。好，姐这是4块3暴龙的，好了，谢谢支持。他天天想吃这口味，想吃那口味，咱们不能太宠着他了。这个是焦糖榛果，迪拜。好的，一个迪拜，一个树莓。天津银行收款110元。没点关注的朋友们，左上角可以点个关注哦。今天是100盘，再来个芒果。